娶 Alvina 作為你嘅妻子，我願意。Alvina， 你又願唔願意嫁俾 Dennis 作為你嘅丈夫？我願意。我願意三個字雖然好簡單，但佢清楚表明你哋以對方為終身配偶嘅承諾。兩個人可以結為夫婦，一定係有緣人。但要創造一個美滿幸福嘅婚姻生活，除咗緣分之外，更重要係懂得好好珍惜對方。在這裡我衷心祝願兩位在往後的日子會好好珍惜對方，照顧對方，一起創造一個美滿幸福的婚姻生活。多謝你們。接著我為兩位進行交換戒指和宣讀誓詞的儀式，請 Alvina 先稍作準備。面向對方，首先請保管戒指的朋友來到台上。兩位是會以戒指作為你們婚姻的信物，戒指是圓的，代表著永恆，也都象徵你們的婚姻和愛情會是永恆的。現在請 Dennis 先拿起你為 Alvina 所準備的結婚戒指。幫他戴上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鄧海峰願意娶你陳德欣為我的合法妻子 Alvina。 我現在為你戴上你的結婚戒指，從今日直到永遠，代表著我們的婚姻。Alvina， 請你拎起你為 Dennis 所準備的結婚戒指。
帮佢戴上。我请在场各人见证，我陈的恩愿意嫁你邓海峰为我的合法丈夫 Dennis， 我而家为你戴上结婚戒指，从今日直到永远，代表住我的承诺。多谢两位。Dennis， 現在可以幫我們哪裡揭起他的神嗎？